散会。敲下议事锤，主席曾丽燕宣布第三届第八次定期大会闭幕。高雄市议会议长曾丽燕在台上致辞时表示，感谢市府团队及所有议员认真努力地为高雄市来打拼，共同完成市民托付任务。四年期间，议员提案达6959件，凸显出议员对于市民反映的权益重视程度。第三届议会是一个优质的议会，这四年来，光是议员提案啊，就多达6959件。比上届议会的4872件啊，增加超过2000件哦，非常惊人啊！每件议员提案啊，都有关我们市民权益以及城市的建设，凸显议员对民意的重视，让我们全体议员啊，为自己的努力鼓掌加油一下。关系到预算审核及市政执行，会期中两党的协商就至关重要。针对本会期市政及议会的表现，蓝绿两党团总召表示，平和理性的沟通让市政执行顺利，也感受到市府团队的努力。适逢年底大选，相约议会同仁新会期再相见，一起在未来做好监督本分，共同为高雄市民来服务。那针对这次的会期呢，其实我们议会跟市府之间其实都是很平和，然后对于地方的建设，其实只要大家提出来了，我们也看到我们高雄市长呢陈其迈也很认真的把它完成。未来的市政府的这个市长呢，也要尽量的能够让各区的建设能够更完整啊，然后争取更多的中央争取更多的经费，让我们的高雄市的市政的建设能够更好，然后我们的百姓的生活呢，因为现在大家也知道用电用水啊，这个环保都是我们民众很需要的。整个政党竞争里面，大家其实都为了高雄市政，那在这两年当中，也因为我想市长两年拼四年，那议会这边其实相对大家都非常的努力，为了共同的高雄的发展在做一个建议也好，监督也好。其实在我们未来的下个会期里面，包括大林埔的千村林园，小港到林园线的捷运的延伸，还有国道七号的建设，那还有沿海路的整个扩那个拓宽专用道路等等，这些都是很重要的，我们未来在我们的选区很重要的交通建设。我们希望能够在督促市府里面一个学区一个日照中心，我相信这个地方是可以让我们未来的长辈能够更安心的在照顾方面能够更有品质，更有尊严。所以我们下个会期我们努力来表现，也希望能够在这个下个会期大家支持我，我们希望未来在明年的会期能够再相见。担任议会关键席次的无党籍议员吴益政对于会期中的表现也提出看法。吴益政认为，代议士身负监督市政之责，若是执政者与议会半数以上同为一党，监督力道上会明显薄弱，小党提案也不获得尊重，那损失的就是民众基本权益。本来在议会本来就是要，不管是小党或大党，你在跟平常跟政党的互动就要比较健康和理性，那碰到很多议题，好的议题大家都会共同来支持。就小党在监督的时候，可能就是要透过媒体。如果说你这个事情是比较有争议性，那你也讲的道理，那市政府是必须要被曝光的话，那个是真的是也不是靠议会，就是靠媒体的一个效应我长期在议会在观察，如果执政党这市政府的市长跟议会议长同一党的话相对是比较不好监督的，其他议员真的是。都不会受到不容易受到尊重这是一个对人民也是很大的伤害那监督力道就会比较弱。那如果是议长跟市长不同人大多数会监督力量会比较平衡，有资深的好的成分的老议员，资深的能够继续能够留下来，然后淘汰不适任的，然后第二个也是新人里面有比较杰出的，也能够有冒出头的机会，那一个团体一个社会这样有。老干薪资，那整个生命能够自强不息更好，所以请大家多支持资深的吴益政。高雄市第三届议员任期将在12月24日届满，各党议员也面临接下来的选战。议长曾丽燕也预祝竞选连任的议员高票当选，相约12月25日在相聚议事厅。记者李佳龙高雄采访报道。